看上辣椒要求的，用大米饭拌狗粮，然后自己就吃了。原来是这么回事儿，哎呀，还叼出去挑着吃呢，好好吃哦，接碗吃，不能往外叼了啊。这是奥林匹克公园火炬、玲珑塔，远处是鸟巢。鸟巢这边的玲珑塔太漂亮了，五光十色的，晚上真是太美了。哎，远处就是鸟巢，看到了吗？哎，鸟巢。醉了谁心扉？那看江山娇美，岁月添新亏。人生一人泪，醉了谁心扉？那看江山娇